大家今天出门有感觉到风很大吗？因为美东地区受到强烈风暴的影响，大纽约地区也不例外。在接下来的几天还会伴随降温，民众要注意多加保暖。周四早上，纽约地区录得每小时23到29英里风速，最高甚至达到每小时50英里，树枝摇晃，民众走路都有点困难。多处地区有树木被吹倒报告。早上9点半左右，地铁 Q 车线路短暂封闭，多条地铁线路延迟服务。就连曼哈顿的景点高线公园也因为强风而一度关闭。大风还造成纽约市上千户住户短暂停电，在斯坦顿道更有树木被强风吹倒，压伤路人。哦，对，今天风真的超大的。We're from England, so it's a lot colder there than here. 不打算出门了，过2天。虽然大风扑面而来，但阳光也充沛。有民众觉得这是冬日里难得的好天气，并期盼着春天到来。也差不多了，3月份了嘛都，对吧？然后再过1个月就马上就春天就到了。Yeah, the weather is not cold. It's wonderful. Spring is here early. 但是美国国家气象局预测，纽约地区周5和周6会降温，最低温度达摄氏零下8度，华氏17度，或许还会下雪，民众需要注意保暖。新唐人记者柯宁婷、韩瑞纽约报道。